今天在青岛的李沧区这边有一个老饭馆，看他们网友评论了，挺好吃。今天我弄点老酒过来吃它一下。中午了，应该开门了。这个店儿木桶饭，这个店口碑挺高的。木桶饭是什么呀？木桶是米饭。哦，是这个装的啊。我们带了个黄酒，能不能给我们烫一下呀？用开水烫啊，给我用开水烫一下就行。福建菜应该配绍兴花雕，但是我们今天要配我们的北派即墨老酒。来吧，特色刀鱼上菜了。这就是本地小窄刀鱼哈，这个本地刀鱼一般都是体型比较窄，跟我们过年的时候做了大年初一做的刀鱼有点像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三十晚上的菜特别丰富，但是一般都吃不完，吃不完到大年初一我就得再热一热。这个时候吧，大年三十晚上炸的刀鱼我没吃了，这个鱼就是，头一天炸的这个刀鱼没吃了，第二天再把它回锅，所以说我这可能叫回锅刀鱼。那这个鱼很好吃，敬你们啊。即墨老酒的老吧，我最近才发现即墨老酒的老不是老大老二的老，是醪糟的醪。后来是确实是因为那个字儿比较难写难记，后来就改成现在的即墨老酒。这五花肉是他家的一个特色，单点的话是40，我们要的拼盘65，还带两个鸡爪子，带一个口条。哟，你这个鸡爪子啃了，这鸡爪子也不错嘛，4块钱一个，可以单点。都说他这个五花肉来了必点，还得看他这地方有没有了，别的菜都有，这个五花肉你来了可能不一定能碰上，知道吧？先蘸一点他兑的这个蒜泥吧，怎么样？福建这个卤制这些口味吧，跟老北京、跟老东北、跟青岛这边卤制又不一样，他们讲究有一个那种甜熏一种什么东西，反正那种口味特别单独，挺好吃。南方有花雕，北方就喝我们的即墨老酒。哎，南方那个花雕酒起了四个很文骚的名字，什么袁弘加饭、善酿、香雪啊，对应这个酒的含糖量。咱们北派黄酒其实也起了四个非常文骚的名字，对应这个干型黄酒，第一个叫什么呢？叫吊丝沟。半干型黄酒叫君子觞，这个半甜型黄酒叫太和汤，甜型黄酒叫鹿邑。笋干，五花肉炒笋干，胡萝卜，出锅来了一把葱，一把香葱，用笋它泡了，泡完了以后吧，嘎吱嘎吱，很嫩很嫩，就像新笋一样。你说它这个做的这个味道，既然到青岛20多年吧，所有的地方菜你到了一个新的地方要发展的话吧，它肯定是随着附近老邻居的口味慢慢有所变化。我不知道它的口味跟它原来的这个福州、福建那边有没有变化，但是我觉得它这个盘子应该是没什么变化，哈哈，不像我们北派的盘子，我们北派的盘子可能大一点。想说一说，弄一弄，它这个福建菜、闽菜非常适合配着黄酒喝。中国洋洋洒洒几千年的饮酒文化，不是白酒。白酒那是蒸馏酒啊，据说是成吉思汗打欧洲的时候从欧洲带回来了蒸馏酒技术啊，这我可能说的不对啊，你们随便拍。但是洋洋洒洒几千年中国的饮酒文化，不是啤酒啊，一定是这个黄酒。温酒斩华雄，老关喝的是这玩意儿啊，李白斗酒诗百篇喝的是这玩意儿，所以说我们的真正的国酒是黄酒文化，知道吧？爬出来玩。